做一些更改，预设是五花。其他的话，我想大部分是不会去动它了哈。那你如果有需要，自己了解一下哈。好，按确定，确定之后的话呢，我们就完成这个有关于选项哈的部分哈，选项的部分。接下来的话呢，还有字型，我刚刚讲过，它是一个 standard 预设的。那怎么增加其他的字型？至少你要增加新姓名体、标楷体，还有英文用的字型哈。那这里哈，首先第一个。在前方有一个什么呢 ？A 对不对？请你把这个 A 点下去，点下去做一些更改，预设是五哈。其他的话，我想大部分是不会去动它了哈。那你如果有需要，自己了解一下哈。好，按确定，确定之后的话呢，我们就完成这个有关于选项哈的部分哈，选项的部分。接下来的话呢，还有字型，我刚刚讲过，它是一个 standard 预设的。那怎么增加其他的字型？至少你要增加新姓名体。标楷体还有英文用的字型、哦、那这里、哦、首先第一个在前方有一个什么呢 A 对不对请你把这个 A 点下去点下去之后的话呢它就会可以让你去新增其他的字型点下去好预设就 standard 一个嘛对不对、哦、怎么办没关系把它新建那这个字型的名称、哦、你可以输入比如说你喜欢的啊，比如说新系名体，至少嘛哈，新系啊，新系名体，按一个确定，确定之后的话呢，请你把这边的字型呢对应到什么呢？新系名体，这样就可以了。好，那这边其实这个不要更改了，其他也不用改，就是改字型。好，好了之后呢，按一个套用，它就会有一个新系名体。再按新建，这边的话呢，标楷体。好，标楷体之后按确定，一样的方式哦，把这边改标楷体，然后按套用，就有标楷体。再按新建，再来的话呢，我们选一个就比较常用的哈，像那个英文方面，我们会用一个叫英文的草体，哦，所以我用中文哈，英文草体，好，英文的草体也用的比较多了哈，就英文看起来哈比较就是那个字型的话呢。它的字型是 S 开 S， 这边的话你可以打一个 S 因为它是 S 开头 ，S 它就跳到 S，S 往下它叫 scripts 就是底。其实你可以看一下草体的话呢，它长得就像这样子，有没有？比较潦草一点好，这边按一个套用，好，再来的话呢我们再新建一个，再来的话就是再用一个蛮常用的，就是英中英文跟中文不一样，那这边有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好了，叫英中不同好了英文中文不一样不同，按确定。那这边这个字型特别需要，这边我用一个叫 simplate 啊 ，simplate 这一个字型，这个。长得像什么呢？长得就像这个底下，这个是英文的部分，长得像这样子。那假如说有中文部分怎么样呢？特别说这个比较特殊，使用大字体，使用大，那你会发现马上出现一个说明，指定一个亚洲语言的大字体哈，只有在字体名称下指定那如果是亚洲语言就。